今年的电影市场可以说是相当红火了。你好，李焕英还有长津湖的出现呢，连续刷新了影史的票房记录。而临近年底的时候，这样的惊喜仍在继续，悬疑喜剧电影扬名立万，又成为了一批新的票房黑马。而至于它成功的原因呢，我们邀请来了影评人藤井树，听听他的独家理解。编剧，我编剧，接我。哎呦，这是说是要记录咱们开会。陆先生他就是喜欢玩些新潮的。电影《扬名立万》的叙事风格独树一帜，有不少走出影院的观众甚至觉得它有点像是电影版的剧本杀。我觉得它还是悬疑推理的这个类型当中的一个小的分支，我不觉得它是剧本杀，或者说主创有意识的来做剧本杀。我觉得它就是大的结构上面套用的还是悬疑推理的这么密室悬疑推理吧，就是这样的一个剧作架构来做的这个故事。扬名立万的导演刘荀子墨曾执导过《报告老板》系列网络剧，虽然在大荧幕上这还是他的导演处女作，但最终的表现挺让人惊喜的。这就像当年文牧野带着《我不是药神》杀入电影界一样，让人觉得哦，这个影坛又冉冉升起一颗巨星啊，就是非常惊艳。这个导演非常聪明，就是某种程度上这导演非常知道自己要什么啊，所以他最后表现出来的整个作品感觉是我觉得是还带有他很强烈的个人风格啊，同时他又能兼顾到说大众层面或者市场层面的那个痛点。对，而在演员阵容上，尹正、邓家佳、杨浩宇等一众喜剧人的相聚，实力诠释了什么叫做演技在线，势均力敌。我当然很喜欢尹正。就是他可能是在里面当然第一男主啦，就是很多戏份也都比较集中在他身上啊。他也演出了那种就是感觉很那个吊儿郎当，然后非常的这个不经意，而且还喝得醉醺醺的，但其实他可能是从头到尾都非常清醒的一个。好题材，完全不同的阶层，完全不一样的剧本，必须得抓原型抓戏，只要我们肯挖的话。然后还有一个老师，他非常资深，叫杨浩宇，他演的就是有那个亦正亦邪，亦软亦硬啊，就是这个是让我觉得这个演员有那种独特的荧幕魅力。不难看出，电影《扬名立万》的成功并不是偶然，而是多方面因素的综合体现。第一是它的整个剧作的结构是现在比较成熟的一种剧本的类型啊，它叫密室推理或者说把它归为悬疑烧脑这一类这个其实是一个比较成熟的一个类型片的一个架构。第二呢是我觉得这里面的所有演员我觉得他没有用我们所谓的这个流量明星或者说去单纯的追求这个明星的他的知名度他是用的合适的演员，也就是说他每一位演员都是根据这个人物的特性，他的角色的匹配度去寻找的演员，那当然就是每一位都发挥得非常好，所以他的群戏让人感觉就是看得非常过瘾。第三呢就是他非常的就是在节奏上我觉得他非常的紧凑，而且是一层又一层一层又一层，一直到影片最后的时候他依然还有一个就是很大的一个翻转就是它有一个大的悬念的一个揭晓，那么对于所有观众来说它的离场感受会比较好，就是你好像看得很嗨。第四我觉得可能跟这个影片当中所涉及到的比如说拍电影到底是怎么拍的从一个剧本开始，里面所有的这个拍摄电影的这个过程中的一些元素它有一种揭秘的探究，然后我们所谓的叫原电影的概念。当然在藤井树看来，扬名立万也并不是毫无瑕疵，但总体而言依旧是瑕不掩瑜。它在逻辑性上其实是会有一些bug 的，但这些 bug 本身后来我发现观众不 care，他的包袱很多，密集的笑点非常多，所以呢好像观众到最后离场感受被整个剧情线是拉着走的，他并没有非常介意就是可能剧作当中所存在的一些硬伤。
今年的电影市场带给我们的惊喜不断，而扬名立万的出现更给了我们广大电影人一些新的启示。我非常高兴啊，看到就是像扬名立万这样投资并没有什么过亿啊，然后也并没有所谓的大明星啊、大阵容这样子加持的这种大片啊，就是能够取得这么好的这个票房的成绩，其实是给了我们所有电影人非常好的正向的一个影响。也就是说，我们在做项目开发的时候，并不一定非要迷信于就是各方面的大和豪华。对，就是如果你凭一个比较好的创意，一个非常好的剧本，以及就是在类型上面能比较好的就是抓到这个观众的我觉得要么是痛点，要么是笑点啊，就是能够把这些共情性能够抓好打透它就有可能能够获得比较好的市场反馈。记者邵春丽，上海独家。